哎，你这姑娘怎么敲的？我要上庄，我要舞狮。不是都说好了吗？你打鼓，我俩舞狮。再说了，这鼓就你敲的好，总得有人打不是吗？咱哥仨谁上不一样啊？能一样吗？上面多风光啊！我坐底下打鼓，谁看我啊？你看我啊！嘿嘿，我看你。这破鼓谁爱敲谁敲。哎，小兄弟，咋的？这叫吹弹鼓吧？ 哎，老头，你嘴咋这么碎呢？我练了那么久，从那上面摔下来不知道多少回，到头来只能敲鼓当个没人看的里子。哪像您，一个人打铁花，多风光啊！这话对，人活着哪有这么面子的？谁稀罕当别人里子？不过要是风光。 谁能有他风光？我打了50年的铁花，就没有人看过我一眼。你看他多美呀！每次看着大家瞧他眼神，我也觉着做李子也没什么不好。你就没有我哪有他呀？都不愿做李子，好多好东西就要丢喽。 饮尽杯中一下的火酒甜，自古情难断意难绝。火一揽下，醉卧桥头前。哎，风平梦半生寒。咱还练吗？练。怎么不练？不就是打鼓吗？打不打？打的是人家。哪还有人啊？